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掠影时光，我是小影。今天给大家介绍的电影是《共妻共夫》。女主谢尔维亚在一家内裤厂做缝纫女工，女主怀了男主路易斯的孩子，男主为女主套上了一个简易的易拉罐戒指，并答应会娶女主。但男主的母亲瞧不起女主，坚决反对男女主在一起，还在一次派对上当着女主的面侮辱了女主的妈妈。尽管如此，女主还是很坚定地表示，如果不能嫁给男主，她就会去自杀。男主的母亲通过各种手段想要转移男主的注意力，希望男主和女主分手，但男主心态也很坚定。女主的妈妈找到在火腿店工作的劳尔，让他去勾引女主。劳尔假意帮女主制服了女主家的猪，顺利地与女主结识，之后还故意在切火腿的时候切到自己的手，调戏女主，让女主帮他吸手上的伤口，之后还在酒吧里强吻了女主。而这一切女主都没有跟男主提起过。男主为狗狗设计经期内裤，希望得到父亲的支持，以此来达到经济的独立。在遭到了父亲的反对打击之后，去找酒吧的老板，也就是女主的妈妈上床了。劳尔跟朋友全裸去斗牛的时候被人发现了，跑去女主家借衣服，女主为他清理了脚上的淤青。劳尔对自己的朋友说他是真的喜欢女主。男主的母亲向劳尔询问进展时主动勾引了劳尔，并且在床上要求劳尔发誓不再去见女主了。可劳尔在床上答应得好，刚换上男主母亲买的摩托车之后，就去女主面前耍帅了。耍帅骑车来回100多次的代价，就是撞死了女主家的小猪。但幸好收获了女主的我爱你。女主明确了自己的心意之后，在下一次跟男主出去的时候，跟男主提了分手。男主很愤怒，女主说自己已经不想跟他做了。男主敏锐地察觉出来女主是爱上了别人。女主分手之后就立刻去找了劳尔，光天化日之下就在店里面克制不住地跟劳尔做了。女主在跟劳尔接吻时被淋湿透了的男主看见，男主回家之后在夜间发现母亲偷偷出门，心中疑惑就跟去了。男主的母亲发现劳尔跟女主在仓库里面做，劳尔想要跟女主坦白，最后却犹豫了。男主的母亲开始后悔，不想失去劳尔，于是要求女主跟男主结婚，女主拒绝了。男主的妈妈向他说明劳尔是他雇来勾引他的，女主伤心欲绝，紧接着就跑去质问劳尔为什么还跟女主一起。刚开始劳尔一直拒绝，最后却又屈从，在奔驰下和男主的妈妈不可描述了。另一边，男主离开后就去找女主妈妈，想跟她做也被拒绝了。男主更加生气地离开了，还扬言一定会抢回女主。女主手足无措地找男主的父亲帮忙，男主的父亲却疯了一样，一见面就跟女主激吻起来。这时男主去找劳尔想要杀了他，却意外发现自己的母亲跟劳尔搞在了一起。气急败坏的男主抡起火腿就打了劳尔，之后两人进行了一场火腿殴打。本来想要杀人的男主却被劳尔用火腿打死了。之后男主父亲和女主也赶到了，杀红了眼的劳尔想攻击两人，却没两下就脱力倒在了地上。最后女主的妈妈也赶到了，男主的母亲抱着劳尔，女主的母亲抱着男主，男主的父亲抱着女主，做到了诡异的和谐。这大概就是操蛋的人生，欲望难填，情事难解。我是小映，更多精彩电影欢迎订阅掠影时光。